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车款呢是2004年的 Toyota Camry。那这一台呢，跟一般的五代 Camry 呢有一点不太一样的地方是，这一台呢是 V6 3.0，是动力比较大的版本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原来拆下来的避震器，还有原厂的部分哈。它本来呢已经有改装了17寸的铝圈。然后这里的话是原厂拆下来的避震器，那其实这一台的避震器呢，它的跟原厂一般 2.0 的避震器是不太一样的哈、哦，尤其是前面，因为 3.0 的重量的话稍微比较重一点点，所以它的弹簧配置呢，以刚刚来说，它的前面不到2指幅高了哈、哦，所以这个看起来还蛮新的，但应该是吸气数的选择有不太一样啦。那五代的 2.0 跟 3.0 的，它的重量其实差不了多少，可是六代呢 2.0 2.4 跟 3.5 的它的重量就差很多了、哦、所以五代的话还可以，可是六代的话如果装到 3.5 装到 2.4 或 2.0 的前面就会特别低，因为它的前面车头的重量呢六代的 3500cc 的重量特别重、哦、那五代的话是还好，所以前面的话刚刚的时候原厂大概只有剩下一指半到2指幅之间而已，但后面的话就比较高，因为后面的重量呢 2.0 跟 3.0 是差不了多少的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后面的话已经装好了哈，因为这一台是 3.0 的，所以它后面的椅子呢是不太一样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它内装的部分。好，好，这个呢是后面的 3.0 V6 引擎的内装，它的后面是电动椅的，这个是电动椅的，可以电动调整前后，所以它在拆装的时候会比较繁琐一点点。包含它的椅背哈，正常来说呢，这个五代的它的椅子拆螺丝只有在下方而已。可是电动椅之后呢，要注意哦，这里还有2颗螺丝，是需要把头枕呢稍微往上抬之后，它的2颗螺丝藏在头枕的下方哈，不要硬拆哈。这个是五代的电动椅的拆装方式，六代的话也差不多，都是藏在头枕的下方。那它的上座呢是在后座里面，所以后面要调整阻尼的话，大家可以可想而知，这个屁股座的椅垫要拆掉之外，背面座的椅背呢也要拆下来，而且这个是电动的，特别难拆，所以在拆装的时候呢会特别繁琐。那拆装为了要调整阻尼，拆装这些东西就很麻烦，所以我们呢有做了一个原厂调整机构，不用再拆内装，这个就是 KT 所附的原厂调整机构，它是所附在上座的下方延长调整出来，那等一下这个杆子呢会从这个地方穿出来，所以直接就可以在这里呢外部来做调整了，不需要再拆这些东西才可以调整到阻尼哈，所以这个是在 KT 在设计上呢比较用心的地方哈。这个是后上阻尼，那阻尼的调整其实都一样，有一个 H 的 logo， 顺时针的话它就变硬，逆时针这样子就是变软，一共有30段的阻尼可以做调整。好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右后，好，右后那一边的安装。后面的话哈，这一台车呢，有比较几个地方要特别注意的。第一个，五代、六代、七代呢，前后都还是麦华臣的悬吊系统。今年台湾最新上市的八代的 Camry 呢，后面的悬吊就不同了哦。后面的话是走 TNGA 的底盘。弹簧跟避震器呢是分开的结构，那五代、六代、七代呢都还是一样，后面都还是麦华臣的悬吊系统。那可以看到哈，我们这里后面的弹簧呢，它打得特别特别的大卷，因为这一台车的它的角度呢比较特别，所以它的 Custa 的角度，万一弹簧如果用直卷的话，就会特别的不舒服。所以我们为了 Camry 的这个车呢，后面特别打了一个很大圈外径的弹簧哦，所以这个就会比较舒适一点点。好，那它后面的有几个地方，五代还有六代呢，这个防倾杆的橡皮呢，它特别容易会损坏。像这台车的总里程数已经到达30万公里了哈，所以这个橡皮呢，其实有一点间隙有点大。那间隙有点大，当我们换好避震器之后的状况呢，都还有可能会有异音的哈，所以这个都需要做更换的哈。橡皮，那离载串的话，如果拆装的时候也都会请技师特别留一下它的状况是不是 OK， 如果不 OK 呢，离载串也会一并做更换。那当然这些有一些油管固定架还有 ABS 感应线，这些基本的配备呢，这些安全相关的规定 KT 都是专车专用的规格，
不用再用任何的束线带哦。那车高的调整呢，不是靠压缩弹簧来改变车高，车高的调整是靠这个托盘，我们把它旋松之后，它的脚管如果往下旋转，整体的长度它变长，车高就变高，好，所以相反的，它的整体长度缩短，车高就变低了。预计今天的车高呢，原厂大概是3.5指到4指，预计的话降到大概2指左右，好，所以这个是后面的调整部分。后面的话，我们配置的弹簧公斤数才只有4公斤而已，那前面的话，这台车是 3.0， 我们配置的弹簧公斤数是7公斤。我们来看一下前面是不是已经安装好了。好，这个是前面的 Camry 5代的前面上座，大家可以留意到镜头这里呢，它是有一个特殊的倾斜角度。好，这里是有一个特殊的倾斜角度，那这个角度呢，也得要做出跟原厂一样的角度，它第一个轴承的寿命才会长，第二个它的抑音率才会降低，所以这个的话上座KT 也都有附，而且这个上座的轴承呢是使用日本 Koyo 的轴承，所以它的耐用度啦还有抑音率的话都非常非常稳定。那这里有一个 KT 的旋钮，这个旋钮呢就是在调整前面的阻尼，我们往顺时针的话它就变硬，逆时针它就是变软，所以这个第一个我们有附上座，后面的话也是一样哦，都不需要再沿用原厂的上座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底部的零件结构，它一样是有离载栓，离载栓在这里哈啊，然后这里 ABS 感应线呢哈，或者是油管固定架，这些都是比照原厂的位置一样哈。那它的这里还有一个算是 ABS 感应线的前扣具，这个扣具的话也都是跟原厂一样的规格。那这台车的像我们在拆装时候的就会特别留意一下，像这台车的里程数有点多哈，像周边有一些譬如说三脚架的橡皮的哈，还有这个传动轴破了那么大一洞，哦，这个传动轴的话的防尘套也破掉哈，所以下方就会有一些油渍，所以反走过必留下痕迹。如果在拆装的时候呢，技师都会特别的留意，帮大家留意看看底盘的零件是不是有所损坏，有损坏的话就会看看车主的预算是不是够，如果够的话呢，就会建议大家一起把它做更换，才比较不会有异音的问题，那对其他周边的底盘零件也不会有负面的影响。那这台车的车主呢，其实对这台车很用心哦，他这台车除了全车都已经烤漆过了，包含底盘也都一并更新，还有车里面的皮椅呢也全部都把它编制成新的，所以这台车的车主呢对这台车是相当的用心在翻新。好，那前面的话我们刚刚提到过了，这个是7公斤的弹簧。好，那用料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一律还是使用意大利一整桶进口的 IP 阻尼油，所以它的抗衰退度或者是耐久度的话都非常非常的优异哈。那油封的话，我们一律还是使用日本 NOK 的油封，所以它的稳定性呢还都相当相当的好，它算是跟日本的 TIN 是同等级的油封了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一颗是比较特别哈，这一颗是比较少见的，是 3.0 升 V6 的引擎，所以它的重量比 2.0 的稍微重了一点点。好，这一台车算是整台车都已经烤漆过了哈，整理的相当的漂亮，还在持续整理当中了。那避震器已经损坏掉了，而且改装铝圈之后车身会漂亮，车主想要降得更低一点点，让它操控的话更好一点点，所以今天的工作呢就是安装 KT 的道路版避震器。那已经安装完毕了，师傅已经要准备上台了。那以上是今天Camry 五代的安装分享。那如果呢镜头前的朋友如果有需要试乘的话呢，请可以到我们 KT 的粉丝团里面私讯我们家的小编哈。我们车里我厂里面呢都有试乘车，不论是台北或者是台中或者是南区呢，都有相关的试乘车可以让提供大家来做试乘。那今天谢谢大家的收看，谢谢，拜拜。